尽闻名的治病大仙儿自己却横死家中，死前还吐了一地。警方到了之后啊，发现他家大中午竟然拉着窗帘，而且床上还有一个红色的女士内裤。在村民眼中的神仙医生到底干了什么让自己横死家中呢？ Hello， 今天给大家讲《燃烧的蜂鸟谜案1985》里的第二案——大仙儿横死案。生活在2020年的刑警陶亮，突然某一天穿越回到了70、80年代，变成了刑警冯凯，而且跟他现实中的老丈人顾红星做起了搭档。你别说，还挺有默契，破获了一起又一起的案件。这不，新案子又来了。1985年呢，国内部分城市开始推行火葬制度，龙帆市也是其中之一。火葬虽然经济环保，但却存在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死者被牵连到了一些案件里，那么火葬之后啊，连同很多线索都会被烧没了。所以呢，国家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就出了一个规定，非正常死亡的人要在火葬前进行尸检，尸检通过后才能开具火化证明，然后再火葬。而6月份，龙帆市就发生了一起非正常死亡的案子。这天呢，城南镇的一对母子打了120，说他家男人在家里晕倒了，还吐了一地。等救护车到的时候啊，这个男人已经没有任何生命体征了。于是尸体被拉到了火葬场，医生跟火葬场的人说，这个男人死前有呕吐现象，有可能是自然发病，也有可能是中毒身亡，不确定是不是他杀，所以呢，需要派出所开个火化证明才能火葬。于是这个尸检工作就落到了刑警大队手上。经调查，死者叫葛和平，52岁，是个大仙儿，就是干一些驱神做法、驱邪还魂的事儿来赚钱。70、80年代的村民还是有很多封建思想的，有些很常见的疾病，他们宁愿去找大仙儿，也不会去找医生的。关键是这些村民找这个葛和平看病还真有效果，为啥呢？因为葛和平年轻时啊做过赤脚医生。赤脚医生就是说一边务农一边做医生，所以呢他是略懂一些医术的。每次他在给病人请神做法之前，都会先让他们吃一些食物，这些食物里就包了一些药，这药吃下去肯定有效果啊。但是看病的村民并不知道他们吃过药，所以都觉得这个大仙儿驱邪是真灵啊。后来葛和平为了赚钱方便，就自己一个人在城南镇租了个房子，他的老婆儿子还是住在村子里。昨天下午5点，他儿子骑着自行车来城里找他爸，想要点零花钱，结果一进门啊，就发现爸爸躺在地上不省人事。他儿子赶紧回家把这事儿告诉了妈妈，他妈妈赶紧叫了救护车。6点钟救护车来了，但此时的葛和平已经没有任何生命体征了，身体还有些温度，大关节已经开始发硬，推测死亡时间是昨天中午。此时刑警队长顾红星、刑警冯凯还有法医卢军亮已经在葛和平租的城南镇的房子里了，一个独门独院的房子，院子里还有屋子里的墙上都挂满了锦旗啊，都是葛和平的病人送给他的，不过啊是村民们自己用毛笔写在彩色布条上的，可见葛和平在村民中的地位有多高啊。屋子里呢没有任何打斗的痕迹，也没有被翻动过的痕迹，屋子一角放着一个烧水的炉子，里面的木炭已经熄灭了。床上的被褥非常凌乱，床边的窗户关起来了，窗帘也拉上了，这大白天怎么关窗拉窗帘呢？结果冯凯戴好手套，从凌乱的被子下面扯出来了一个东西，你猜是什么？是一条红色的女士内裤。这一下就能解释为啥大白天关窗拉窗帘了。但是80年代啊，人们大多穿着朴素，很少会有人穿这么鲜艳的大红色内裤啊，除非是本命年。1985年呢是牛年，葛和平的老婆今年50岁，属猪，所以这条内裤不是他老婆的，会是谁的呢？卢军亮看到床边还残留着死者的呕吐物，于是他就用一根树枝把呕吐物装进了一个瓶子里，好带回去化验。之后他们兵分两路，卢军亮和顾红星回去验尸，冯凯呢则留在城南镇去找这条红内裤的主人。冯凯决定重点找昨天最后一个离开葛和平家的人。他打听到昨天葛和平从上午8点营业到了中午11点，然后就关门了，意味着今天不营业了。从8点到11点的这3个小时里啊，来找葛和平看病的人那是络绎不绝，前一个人还没出来呢，下一个人就在后面排队了。所以要找到最后一个离开的人其实不难，只要找到一个病人，后面的人啊就像串珠一样都能查出来了。就这样，冯凯找到了最后一个离开的病人。这个病人说，他上午11点离开葛和平家的时候，后面已经没有人排队了，但当时葛和平还没有关门。
当他走出葛和平家有几十米的时候，回头看到葛和平正在关门，里面还站着一个女人，从身材上来看，像是镇子上开杂货铺的潘丽。于是冯凯就去找潘丽了。当时潘丽的老公也在店里呢，冯凯就随便找了个理由，说要修正一下潘丽的户籍信息，就把潘丽叫出来了。当冯凯一提起葛和平，潘丽就满眼泪水，她把自己找葛和平看病的事都说了出来。潘丽身上呢总是会起风团，所以经常去找葛和平看病，每次一看就好了。葛和平说，潘丽之所以会犯这种病，是因为身体里的阴气太重，而他的治疗方法就是每次先让潘丽吃一粒玉米粒，然后再用葛和平的阳气把潘丽身体里的阴气给逼出来，就是需要和葛和平做那种事啊。这样的治疗总共进行了5、6次，不过潘丽说有2、3次葛和平都不太行。冯凯听后气得牙痒痒，他告诉潘丽，风团其实就是过敏或者是免疫力低下导致的荨麻疹，只要吃药就能好。葛和平肯定是在玉米粒里加了治过敏的药，所以才能治好的，你根本不需要跟他做那种事儿，病一样能好。潘丽听后是又悔又恨，才知道自己被这个大仙儿给骗了。但是关于昨天葛和平是怎么死的，潘丽也说不出个所以然来。他只记得那天他去找葛和平治病时，葛和平让他像平常一样趴在床上，之后呢，葛和平就会像往常一样在床边请神，但突然不知道为什么，葛和平倒在了地上，不停地抽搐呕吐。潘丽吓坏了，赶紧穿上衣服跑了。后来他听人说，葛和平是借用了太多神仙之力，用性命偿还了，所以才没那么担心了。可见他们的封建思想有多么的根深蒂固啊！冯凯听后嘱咐潘丽说，以后生病一定要去正规的医院，并且会保密他和葛和平的事儿。然后他就回了刑警队。回到队里之后郭红星还有卢军亮已经完成了对葛和平的尸检，死者全身没有损伤、出血和器质性疾病，所以排除了外伤致死和自然发病，那就只剩下中毒身亡了。在80年代，刑警只能根据尸体的反应推断可能导致中毒的药物，比如说一氧化碳中毒，身体的尸斑会呈现樱桃红色；亚硝酸盐中毒，死者会口唇青紫。但葛和平的尸体并没有这些特征，因此可以排除这2种可能。有一个关键点是，葛和平死前出现了抽搐症状，可能导致抽搐的药物有氰化物、有机磷、毒鼠强和氟乙酰胺。有机磷中毒是能闻出农药味的，解剖葛和平尸体的时候没有闻到这种味道。氰化物和氟乙酰胺是有对应的试剂可以检测的，检测之后呢，这2种也排除了，那么就只剩下毒鼠强了。毒鼠强呢是一种老鼠药，无色无味。毒鼠强中毒大多是投毒事件，浓度较高的毒鼠强可以用化学方法检测，但人体中的微量成分靠化学方法是检测不出来的，只能用老鼠做实验。于是呢，在门卫大爷的帮助下，冯凯等人捉到了一只老鼠，然后卢军亮从包里取出了一点葛和平的呕吐物，塞进了老鼠嘴里。这只老鼠在纸盒里乱窜了一会儿之后，突然四肢伸展，开始微微抽搐，跟葛和平的死亡特征很像。看来葛和平就是被毒鼠强给毒死的。那么给葛和平下毒的人会是谁呢？这个时候潘丽给冯凯打来了电话，说他想起来了一件事儿。有一次葛和平在给他治病的时候提到了自己跟隔壁邻居宋国关系很差，那个宋国甚至扬言要杀了他。因为宋国的儿子有精神病，去找葛和平看病的时候，葛和平跟人家说拉肚子可以治精神病，就给宋国的儿子开了一堆泻药。宋国花了不少钱，精神病没治好，儿子还因为拉肚子脱水被送去了医院抢救。自那以后，宋国就对葛和平怀恨在心，而这个宋国家里也是开杂货店的，他店里就卖毒鼠强，有作案动机还能接触到毒药，很可疑。于是冯凯等人立刻赶去了宋国家，但随后就排除了宋国的嫌疑，因为当警察提出要搜查他家时，宋国没有丝毫慌乱，反而把家里的钥匙给了警察。而他家里的毒鼠强放在非常显眼的位置，就在架子上。如果他杀了人，除非他有异于常人的心理素质，否则不可能把作案凶器放在如此显眼的地方的。第二，葛和平和宋国有仇，葛和平应该不会轻易吃宋国给他的东西。而且毒鼠强的毒性极强，一旦服用就会立刻发病。而葛和平死的当天上午病人不断，没人看到宋国去过葛和平家，所以冯凯觉得宋国作案的可能性不大。紧接着，冯凯等人决定再次对案发现场进行勘查，寻找证据。既然已经确定死者是中毒身亡，于是他们首先对房间里的剩饭剩菜进行了检验，无毒。床对面的桌子上有半杯水，也是无毒的。但房间里已经没有任何可以食用的东西了
没办法，冯凯只能按照潘丽的描述模拟葛和平死之前的行动。案发时，葛和平在诱奸潘丽，他先让潘丽趴在了床上，然后他站在了床边。站在床边能拿什么东西吃呢？他的旁边除了床，只有一个床头柜，上面凌乱地堆满了杂物。突然，一张纸引起了顾红星的注意。这是一张彩色的纸，上面画着一个红白相间的胶囊，下面有2行大字：一粒小药丸，还你男人雄风。最下面有一行小字：龙帆药厂男子性药试用装。这是一张售卖性药的宣传，但顾红杏发现这张宣传单是手绘的，如果真要做宣传，靠手绘还不得累死？而且这张宣传单上没写购买途径，所以绝对不是正儿八经的宣传单，反而是像某个人故意要发给葛和平一个人的。冯凯想起来潘丽说过，葛和平在给他治疗的时候有几次都不行，所以凶手肯定是预先知道葛和平有那方面的问题，所以才手绘了一张假的宣传单，然后把毒鼠强藏在了胶囊里，伪装成药，让葛和平吃了下去。为了验证这个猜想，卢俊亮对葛和平的胃内容物进行了检验，果然在里面找到了一小块还没消化掉的红色胶囊碎片，和图片上的一样。看来下药的途径就是那个假药丸。关键是这个宣传单是怎么到葛和平手里的呢？这附近的路边别人家门口都没看到类似的宣传单顾红星仔细观察了一下这张宣传单，有十字形状的折痕，他觉得应该是有人邮寄给葛和平的。于是紧接着他们就去了邮局调查葛和平最近收到的信件。这半年呢，葛和平总共收到过3封信，有2封是他哥哥寄来的，剩下的1封就很可疑。这封信呢是在案发1周前寄来的，收件地址写得很详细，收件人是葛和平，但寄件人和地址却是空白的，只写了个广州。有了这个信息，接下来就是要排查村里有谁在广州打工。于是冯凯他们去了城南派出所，通过调查户籍信息，发现近几年去广州打工的人只有2个，其中一个叫赵林的引起了他们的注意。赵林，男，32岁，高中文化，5年前结婚了，有一个4岁的儿子。他是独自在广州打工，自己的父母还有老婆孩子住在城南镇。冯凯他们立刻去了赵林家，先跟周围的邻居打听了一下。有个邻居说，半年前赵林家发生过一件事儿，那时候赵林还在广州打工，赵林老婆在家里突然不明原因的发起高烧，都说他是中邪了。然后呢，在邻居们的举荐下，他被送到了葛和平那里治疗。但很快赵林老婆就哭着跑回来了，说葛和平要脱他的裤子。当时赵林的父母就义愤填膺的去找了葛和平要讨个说法。葛和平矢口否认了，他说自己只是想帮他看病，误会了。正常的人也都觉得，像葛医生这种不食人间烟火的活神仙，怎么可能会贪图美色呢？肯定是赵林老婆小题大做，自作多情。冯凯一听，看来赵林老婆和潘丽的情况是一样的，葛和平也是想借驱邪的借口来诱奸他，却被赵林老婆给识破了。而1个月前，赵林刚好回家了，待了几天又走了。这个期间，赵林老婆肯定把这事儿告诉了他。那么赵林很可能为了给老婆出口恶气，回广州后制造了毒药丸，寄给了葛和平，毒死了他。不过现在这些都是猜想，要想验证的话，需要实际的证据。于是冯凯就假装成了赵林的高中同学，跟他家人借了一本赵林看过的书，从书上得到了赵林的指纹。经过比对，确认跟那张假宣传单上的指纹是一致的。那么赵林既有作案动机，又有制造毒药的文化基础，人在广州，与寄件地址一致，指纹也是一致的，那么凶手毫无疑问就是赵林。于是顾红星向上面申请了给广州公安局的协查函，然后和冯凯一起去了广州，对赵林实施抓捕。赵林被捕后很平静，他交代了作案过程。1个月前他回家，得知了老婆被葛和平骚扰的事之后，就怀恨在心。当时他老婆把详细的经过都告诉了他。他老婆说，当时葛和平让他脱裤子好给他治疗。赵林老婆一开始跟其他村民一样，把葛和平当成神仙，在神仙医生面前裸露没什么不好意思的。可当赵林老婆脱掉裤子之后，葛和平发现自己不行。正当他想方设法让自己行的时候，赵林老婆才意识到他想干什么，于是立刻穿上衣服逃走了。也正是因为葛和平不行的这个细节，让赵林想到了设计这个毒药陷阱。就这样，大仙横死案告破了。
好了，这就整个故事，又是一个关于封建迷信的故事。在生活当中呢，我们还是会见到很多有信仰的人，但是有信仰是好事，它可以让我们在遇到挫折和困难的时候，内心有一个坚定的方向。但是呢，还是要保持理性，不要被封建迷信的非法骗局给骗了。这个葛和平是有罪，但是罪不该死。如果我们生活中遇到这种被性骚扰的或者是被骗的案子，还是要寻求警察叔叔的帮忙。赵林是出了口恶气，但是他自己也搭进去了呀，他本来幸福美满的家庭也被破坏了，有点得不偿失。希望宝子们能从这个故事里获得一些感想吧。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